做牛仔洗水、牛仔烧花的老板注意了，现在熟手烧花工越来越难招，工资一年比一年高，人工做毛须、磨白、渐变还不均匀，次品多，损耗大，还在死守老工艺就太吃亏了。我们专业牛仔智能激光烧花机，不用资深老师傅，普通工人半天就能上手，一台机器顶3到4个人工，24小时不停量产，网红毛须、破洞、渐变雕花、潮牌字母随便做，花型电脑一键切换，不用开板，不用手工磨。环保达标无废水，不怕环保查，省人工、省面料、省时间。想升级工艺、降低用工成本的老板，评论区留个1，免费给你寄样板，算回本账。